光炮教学的啊，这一季只有这张图可以放啊，其他图比较不适合。然后我讲的这个是打神族的哦，就是我们先只讲打神族啊，打另外两族，我觉得现在的光炮都没有很好，只有这张图啦，这张图也可以打，也可以光炮重组，就是你在后面放两个水晶塔这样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然后下面这边好像也可以，哎，我想一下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然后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应该这样子。应该是这样子盖，这样子好像可以盖两个水晶塔，然后这边这样子可以盖两个水晶塔，然后可以灌炮。我没有用，我没有去用过，我一次都没用过。但是我在比赛中看到的。然后这个方式，只要虫族想要守的，几乎都是虫族会亏。那这个就不教，这个我自己都没用了，所以我觉得我讲不准，我就讲神打神这张图可以用的，别图不行哦，只有这张图限定。一样就是你九人口放水晶嘛，对，第一只就直接出门，然后第二个放那个水晶好放 BF 也出门。好，接下来就是重点了，我觉得避开比较好，我觉得避开这只工兵好一点，因为你被如果说你今天太早看到，对，对方会有警觉心，所以我是觉得两只都绕过会好一点，但缺点就是两只绕过的话，对方要光炮你的时候你也不知道。所以会有一个缺点，就是，然后你进来以后，对，就是我是觉得这个位置最好了，这个位置是因为你可以盖到这里，我记得放右边这边的话是放不到这一颗的。好，那接下来要讲比较细节的东西，这时候你有两个做法，但是。如果说今天假设对方是正常探路的工兵队，这时候不会有这只工兵嘛？你可以把你的这只工兵往后拉之后再上去，你不要直接水晶塔放就上去。为什么直接水晶塔放上去会不好？因为没有人那么早侦查，你这水晶塔放了以后直接上去，对方马上知道你今天是光炮意图，对，我是他，我就把工兵拉下来，拉个五六只下来守，你就很难盖。所以你要慢一点。你看他的视野哦，他其实是不知道，他其实这个位置是看不到，对吧？他这位置其实是看不到的，对，不管他今天水晶塔兵营是放这里还是放这里，他的那个建筑物的视野都是看不到。好，这时候我工兵来，这个时间点是正常的。这时候工兵来时间点是正常，但是他因为他今天是正常的工兵探路，理论上我们应该会在这边，我如果今天是光炮的话，对，我们应该会在这边撞到。所以他今天没有撞到我，对，然后他又我工兵又来了，所以他多少还是会觉得有点怪怪，不过还好。他上来看到啊，他已经看到 BF 了。然后上来以后，对，如果你今天是防守方啊，你要注意的点，第一个要注意的就是这个。你看我这个水晶塔位置不觉得很屌吗？这边是刚好没看到，哎，对，这位置很屌吗？对吧？这位置刚好没看到啊。我跟你讲，研究过啊，我这水晶塔不是乱放的啊。然后我们用他的视野看哦。然后这时候他的手法也是对的哦，我是他也是一样，我也会先封起来。他如果今天不封，对不对？那就是我封。但是他刚刚有个地方，也没有，他也没有打错了。就是他如果今天不封，就是我封了。哦，如果今天他没有要封这一块，就是我继续随他封。所以就是这个地方有两个手法，一个是拉工兵下来守，不然就是出追猎或是出那个不朽者守啊。我是觉得这张图真的太技能，出追猎守根本不可能守住。那现在他把他封起来了，那他要守住的关键就是把我这只工兵打死。我这只工兵只要死了，光炮成功率就会大幅下降，所以他就是想办法把我这只工兵打死。好，这时候我露脸了嘛，他看到了。那进攻方的话怎么放呢？我这边已经被封了，对。如果今天这个水晶塔是我放的，那我可以选择把水晶塔炸掉，我工兵可以上去，所以我就不需要放太多的光炮，两个就够了。主要是两个光炮是可以掩护你的工兵不死啊。那如果说今天这个水晶塔是对方放的，那我觉得你的光炮可能要放到三颗四颗，我都是放四颗。好，然后上面这个水晶塔是准备要接力放光炮的水晶塔，你大概就是站，因为这光炮大概是打这样的范围吧，这光炮的范围大概是到这里吧，这样子，这个记一下，大概是这个距离，所以我这边放一个水晶塔，对不对？我只要把光炮放在右边这边就可以守了。这个水晶塔是
位置差不多就好，不一定要在这里，就是你盖这里啊，盖这里啊，盖哪里都可以，反正就是一个水塔放着就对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这只工兵无论如何不能死，哦，这只无论如何不能死。然后我这边下面已经，哦，这边我水光炮后来就多放，对，这只绝对不能死哦，这只死了你胜率会下降，但是还是应该还是会赢啊。差别在你这个光炮，如果说这只死了，对，你光炮没办法第一时间放哦。那我是要光炮好了嘛，所以我就是用我的光炮来掩护我的工兵，然后就放的我水塔好了，所以我就可以光炮放。然后我杀，因为这边有三个光炮在射嘛，所以这个基本上上面这个兵营是不可能生出兵的，他一定会爆炸，所以他只能用下面这个升。他这个地方也没有打错，对。他这边是用下面升的，然后我这边就是光炮已经盖起来，我就往前盖。基本上这边已经输了啦，他只要被我光炮盖到，对不对？上面这个水晶塔盖了，然后工兵没死，这一把我就是认为对方是不可能赢的，太难赢了。他如果要赢，对不对？只剩一招，就是他把 BY 好了以后，对不对？然后外面也一个 VS， 这个是我觉得他唯一的胜算，不然他真的不可能赢。对，就是他一早就放弃，然后就决定那个 BY 一好的时候，这边也一个 VS， 然后直接出先知，我觉得这样的话他有机会赢。然后这些都不要什么什么，这些什么电池都不要盖，对不对？追猎也不要盖了。准备这边盖 VS， 然后一个矿，然后把公民旅扣过去，我觉得这样他有机会赢。但是他如果今天想守的话，我只要把上面的光炮盖起来，他就没救了。我只要所有的钱全部都拿来盖光炮，根本不可能。然后守的时候有个就是有些东西要知道，光炮盖了，对不对？三只工兵去垫光炮就爆炸，会盖不起来。所以他刚刚这边不是三只工兵在垫吗？所以我这个盖不起来。所以你看到他如果是三只工兵在垫的光炮，对，你那光炮就随时要注意起取消。两只的话没关系，两只的话盖起来。啊，到这边已经解决了。基地正受到攻击。这边他不可能。对，所以我觉得，如果说你今天要守，对，你如果真的没有办法，杀守光炮几种方式啊？你看到对方光炮，你就直接 BF 跟着他，你就先水晶塔盖挡住，对，你上面盖 BF。我的水晶塔好的时候，他的 BF 也好，所以他上面盖光炮跟我互射，这样子他能守，但是他不赚，然后有可能会死，但是不赚，不会赚，就算你守住你也不会赚，这是比较安全的手法啊。另外一种就是拉工兵，你一看到对工兵拉下去干他的光炮，就保持那个原则，至少他光炮一盖好，对，一放下去你至少要三只工兵去点，他那光炮就起不来，就你拉下去干，这也是一个方法。然后第三种就是你想办法拖时间，一样也是封起来啊，拖时间，然后杀上面那只农民，然后出追猎或是出不朽者手。出追猎手的话，你要有电池，像这样子，他这个方式就出追猎手，但他没有把我上面工兵杀死，所以来不及。那第四种就是我刚刚说的，你也一个 VS 在外面，然后把工兵旅扣过去，家里不要浪费多的钱跟瓦斯，就直接旅扣过去，重新发展，出一只虚空过去，变成是换边发球，这也是一个方法。但是如果说那个对方有提早发现你有这个意图的话，对，他可能你虚空过去的他的追猎可能会快要出来，那这样就还不一定，就是也是要看对方的应对啊。那个反野一个虚空的那个打法是要看对方应对的。他如果说是全心全意要光炮你，然后最后才发现你已经在外面开了一个矿，而且有 VS 出虚空的话，那这样的话你很有可能会赢那个放光炮的人。